疫情愈来愈严重，这个确诊者去过中南部的寺庙，庙了白沙屯妈祖所在，这个供天宫为好友开提请。供天宫伫接到卫生局通知，这个暗号1217家人拜担这个负责人，5月7日捌对进香团去庙内拜拜。除了第一时间消毒，庙方烦恼讲，说来假日人会真多，庙内这个信众呢较歹控制，宣布讲即日起民众袂使入到庙内，干会使伫庙前的广场拜拜。 庙了白沙屯供天宫两边庙的门有封锁线，不爱互人入去。告示嘛，社为今日开始，民众袂当入去庙里拜拜，信徒干会当伫咧路口广场拜拜插香。庙内我们就禁止他们进去里面参拜。还好啊，疫情期间呢，大家配合了啊。在外面拜就可以了，有心就好了，这样比较安全，因为室内跟室外要保护自己啦。 为了防疫，开头一枪，因为庙会接到卫生局通知，按1217家人拜担的查某人，5月7日嘛对进香团去供天宫拜拜，所以因决定为今日开始，不有信徒要去庙会拜拜。台北一位妇人5月2号有在我们这边参拜，那还好，我们5月2号那天晚上都有固定式的所有的单位，我们都有消毒。 全国疫情变严重，北部确诊患者因冇去过中南部。虽然中央甲警戒升到第2级，室内袂当超过100个人，不过供天宫礼拜时人真多，人数无法度控制。为了避免小卫感染，民众今日当伫咧庙的广场拜拜。直到中央宣布疫情有变较好，才会开放予民众去庙内底拜拜。